兄弟们，马牌的轮胎大家肯定都听过，性能品质非常好的大牌轮胎。但是马牌的雨刮你有用过吗？我买了一对马牌的雨刮，咱们比亚迪车型专用的。主要最近南方进入了梅雨季节，雨天开车如果雨刮刮不干净，在路上行驶是非常危险的。现在呢，咱们就给它换上。咱们比亚迪更换雨刮非常简单，3步就可以搞定。第一步，你好小迪，我在。打开前雨刮检修。好的，已开启。我们在雨刮下面呢垫一条毛巾，防止呢它回弹的时候把这个玻璃砸碎。我们按住上面的卡扣，就可以把这个雨刮给它卸下来了。再把这个新的雨刮给它扣上去，然后一定要把上面的保护胶条给它拿下来。最后再关闭前雨刮检修。关闭前雨刮检修。好的，已关闭。我们从外面听一听这个雨刮它有没有异响。先支个玻璃水，看这雨刮刮得多干净，一刮全部都干了。再听听它的声音，这个像蚊子一样的哼哼的声音是下面电机转动的声音。雨刮和玻璃面之间的摩擦是没有声音的，静音雨刮，非常的安静，没有异响。咱们车子的雨刮它是在车子外面，常年风吹日晒加雨淋，老化的非常快，属于消耗品。如果你的前挡玻璃刮不干净，刮完有非常厚重的油膜，那就需要及时的更换新雨刮了。推荐大家可以考虑一下马牌的雨刮。首先它是大品牌，品质有保障，180天的超长售后，180天内如果有任何异响刮不干净，只换不修。